天去洗一个冰箱，一个油烟机，到手210，洗个油烟机是130，单开煤灯冰箱80，估计要洗3个多小时。装备已带齐，出发。到达客户家里了，确认订单后就可以工作了。先把台布铺好，避免把厨房弄脏。这个油烟机还是比较干净的了，应该去年也洗过的。把两边的螺丝拧下来，取下挡板，挡板上的油污还是挺多的，槽内全是油垢，都可以拉丝了。清洗完的油烟机我忘记拍了，忙忘了。接下来我要洗冰箱，洗之前一定要先检查功能和外观有没有破损，这冰箱裂痕也是比较多的。先拍个照，然后给客户报备，万一洗完后客户他检查有裂痕，你又没有记录，没跟他说，到时候就说不清楚了。冰箱刷过两遍后，就用蒸汽消杀，特别是这种缝隙处，时间久了就会产生霉菌，可以用去霉的清洁剂泡一下，然后再刷，用蒸汽多消杀几遍。我们洗冰箱都是从内到外，从上到下。像单开门的冰箱，我差不多要洗1个小时，油烟机要洗2个小时，打底看油污的程度。像上午的单就完成了，用时3个小时半，结束。